都会担心说，吃蛋的那个胆固醇啊，会比较高，然后罹患那个心脏病的几率会比较高。其实啊，这是以前大家对鸡蛋的误解哈。那现在其实很多研究报道都已经有，很多专家都会出来讲，然后说鸡蛋其实是非常有营养的食物，每天吃个1颗2颗其实是没有问题的哈，不用太担心。好，那接下来呢就是坚果那坚果呢，它也是非常好的一种油脂的来源其实坚果大家看一下坚果说一天只要吃1盎司差不多或许换算了一下，大概31克左右31克其实也没有很多差不多一个你大概1把，在你的手心这样1把，大概10几颗来讲就够了。那我们在选择坚果的时候，要尽量选择没有调味的，不要去买说这个是辣味的啦，或者是它已经有加了很多盐巴啦，或者是甚至是很多添加物的。我们要找到好的油脂的来源我们至少要吃的更健康一点，就是我们要吃它的原型的，不要再去有一些添加物的。我们可以买到那个材料行啊南北货那边去买一些坚果，自己回来烤，像杏仁果啊、腰果啊、核桃啊这些都很好，都可以一起用放在烤箱预热一下，烤箱预热之后放进去大概5分钟左右就可以了，然后把它放在杏仁里面，一次烤个3天5天的分量每天早餐的时候拿出来吃这样子非常的好而且它那个核桃里面坚果的核桃里面，它 Omega-3 含量是最高的它可以帮助我们大脑的神经传导的功能会比较正常如果说我们大脑的神经传导功能正常，表示说我们的思路也会比较清晰我们的记忆也会比较好所以像杏仁呢，它就含有非常高的维生素 E， 还有抗氧化效果或许现在只有介绍到第4样我们就发现这些食物都是植物性的食物而且都是名列前茅的不只是油脂很丰富，甚至很多都含有非常高的维生素 E 矿物质。那我们接下来再来看第5个椰子油。好，那椰子油呢，刚才有提到说椰子油它也是饱和脂肪酸，但是呢椰子油里面的饱和脂肪酸它很神奇，它是有抗发炎抗炎跟杀菌的效果而且它其中里面的三酸甘油脂它能够为我们的肝脏去利用去消化就是可以帮助我们的消化代谢。所以那椰子油呢，现在有一种椰子油它是冷压的椰子油，它这一款就是比较好，像现在很多人做甜点或者是做料理的时候，也会把奶油改成冷压的椰子油这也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那还有呢，就是黑巧克力。那黑巧克力呢，它呢可以保护心脏。很多人以前对巧克力有一个误解，就是它很甜。为什么？那是因为可可豆，它把它做成巧克力的时候，它加了很多的糖。那但是呢，现在的人呢，对糖的需求没有那么高，并不会那么喜欢的吃含糖这么高的食物。所以呢，现在慢慢的巧克力呢做了很多，像生巧克力啦，或者是75%以上、85%以上，甚至是90%的巧克力这都是非常好的如果说我们每天可以吃1小块就好了它这个巧克力呢，它可以保护我们的心脏而且甚至它里面有一些很好的菌，包括比菲德氏菌然后乳酸菌它可以帮助我们肠道的做一个消化，然后呢也可以甚至还可以保护我们心血管的健康，还有抑制发炎所以黑巧克力是非常好的。那后学呢也会建议说如果说有血糖方面的困扰的前贤们我们外出的时候我们可以在皮包里面放1小包的坚果或者是黑巧克力当你觉得说我现在血糖好像不是很稳定了，好像因为像血糖
降低的时候，有时候会抖。那很多人以前的习惯是会说，好像说马上吃一颗糖效果很快。可是啊，这样子会让我们的血糖陡升陡降，这样反而是比较不好的。后学以前我比较年轻的时候，因为后学的血压本身比较低，那血糖呢，因为以前去检查，现在做健康检查也都没有这方面的毛病。但是呢，有时候如果说后学在肚子饿的时候，被卡没腰，就是不能太饿。我如果说真的到身体处于很饥饿状态的时候，后学的手会有点抖，那就是血糖过低的状态。那在这个时候呢，我们第一个想到的不能马上吃糖，一定要补充蛋白质的东西，甚至像如果说坚果啊、黑巧克力这种的也很好，因为那个像坚果里面它也有丰富的蛋白质跟油脂那这样子稳定我们的血糖会比较好一点，比较不会让我们不要说马上吃一颗糖果，这样子是比较不健康也不建议的做法那是非不得已，如果真的身边没有才这么做。那会建议说，如果真的有血糖方面的困扰的人那建议就是放黑巧克力跟坚果这是比较健康的一个做法。那接下来呢，还有优酪乳优酪乳呢，其实很多人很喜欢喝但是呢，普遍市面上在贩售的优酪乳普遍加的糖也很高，所以会建议如果说要喝优酪乳，我们建议喝原味的，甚至是用优格也很好那像后学找的这张图片有发现里面你看有放了很多的坚果甚至蓝莓啊、草莓啊，综合的水果有一种吃法就是把苹果啊，像最近的芒果也很好最近的甚至酪梨啊、芒果啊、苹果芭乐这些，把它切丁切一切，跟优酪乳拌一拌，这样子一起喝，当个早餐也非常的棒因为优酪乳里面它有丰富的共二亚麻油酸它有助于预防我们的糖尿病、心脏疾病和癌症所以我们要选择无糖的纯的优酪乳不要去购买加了糖的。如果说你真的想要有一点甜味像水果芒果里面的甜就很高了，如果真的觉得好像不太够可以建议后学建议可以加一点点的蜂蜜，也是非常的棒。那接下来呢就是种子类种子类呢就是南瓜子啊、汉麻籽、亚麻籽、奇亚籽跟向日葵籽向日葵籽就是我们一般吃的那个瓜子葵花瓜子像后学也很喜欢吃瓜子可是呢瓜子的热量也非常的高，所以我们在吃这些种子类的时候，我们虽然想要吃到它的就是它的营养成分，但是我们同时也要去考虑到热量的，就是不要一下子吃的太多要稍微控制一下一次抓一小把出来之后就赶快把它收起来，收到旁边去，才不会不小心撸假撸刷嘴所以那我们看一下这些种子类呢，它含有非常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它也能够抑制炎症发身体的发炎，然后还有它们也是非常好的蛋白质啊、纤维啊、维他命、矿物质的来源像维他命 E， 我们都有发现了维他命 E 铁都在种子类、坚果类非常的丰富那第9呢就是大豆。大豆呢它是少数的豆类当中蛋白质非常的丰富，然后同时呢它脂肪酸也是非常的好的一个来源那大豆刚才我们说过的，它有丰富的大豆异黄酮、纤维矿物质、维生素，所以多摄取大豆类的大豆系列的产品像黄豆啦，然后毛豆啦，这些都是非常好。豆干也是非常好的一个来源，像豆浆味噌这些都是非常好的一个来源味噌那接下来再看一下还有乳酪乳酪有根据一些那个研究他有发现经常吃乳酪的人，他有较低的胆固醇跟心脏病的风险像成熟的乳酪，像这些像后学抓的这个图片里面这些乳酪
它是非常好的一个益生菌的来源哈。或许我发现可能台湾人在吃这种乳酪类的东西比较少，除了就是说，可能在早餐店买个cheese的，买个早餐的时候可能会加一片cheese这样子，但好像蛮多人都会比较不太习惯吃这个乳酪，会觉得说好像有一点点可能奶味太重啊，或者是有一点点臭味这样子乳酪。可是很奇怪，或许好喜欢吃 cheese 类的东西哈，乳酪它含有丰富的磷蛋白质还有钙，非常的营养。所以如果说我们早上呢偶尔换一下口味的时候，偶尔我们做一个那个沙拉三明治的时候啊，我们用吐司夹一片 cheese， 煎一颗蛋，然后再放几片蔬菜再加了一点点坚果，配一杯豆浆或者是一杯优酪乳，这样这个早餐就非常的丰富如果再加上一颗水果，像现在当季的芒果洛梨这也很好，因为你看洛梨甚至可以把洛梨切片也包在这个三明治里面，哇，这样子我们一天一个早餐的营养就非常非常的完整了接下来呢，再跟大家分享一个奇亚籽。奇亚籽这个其实一般人比较少会说去买这个奇亚籽吃但是如果说要做体重管理的人大部分的人大概就会知道奇亚籽了就会听过，就会大概会去了解一下了因为奇亚籽它含有非常丰富的 omega-3 的脂肪酸那还有奇亚籽它还有可以缓解类风湿性关节炎的一个症状，还可以减少血液中的三酸甘油酯。所以其实奇亚籽它不只是做体重管理你看它在对这个身体的健康也非常的有帮助，因为它含有非常丰富的纤维蛋白质、钙跟铁所以奇亚籽做体重管理也很好，对我们身体健康也非常的好。但是呢，因为它奇亚籽在吃的时候，它加比较多的水，因为它会吸水，它会膨胀所以我们在吃它的时候，我们要多喝一点水好，那以上呢，这些都是那个油，就是好的油脂植物性的来源所以大家看一看，这十几样其实都是在日常当中就可以很容易摄取得到的食物所以吃素的人很方便其实这些不管是吃素吃荤的人，他也都会很喜欢吃的这些东西那接下来呢，再来跟各位前贤分享第三个碳水化合物，它呢是一个人体的驱动器碳水化合物呢，它也称作糖，它占了人体的2%，它呢是人体的能量的提供主要物质它就像房子的水电系统一样今天我们房子盖好了电线也牵好了，开关全部都已经装好了水电系统也都做好了，可是你没有把那个水电系统的开关打开也没有用所以碳水化合物也是很重要的，不能说我要减肥我就不吃，完全不吃这个碳水化合物的东西你看一克的碳水化合物可以在人体内放出4000大卡的热量，它要提供我们肌肉跟脑部活动所需的能量像我们早餐如果不吃一点点碳水化合物的东西，你可能你的那个一整天你可能就会浑浑沌沌的，你的头脑也不会很清楚因为它可以增加我们的耐力它也有比较多的那个饱足感然后它呢对我们身体的复原能力也有帮助。那我们所吃的呢，米饭面包面条、玉米、饼干，这些都是我们常见的碳水化合物那碳水化合物呢，其实它有分成3种形态它就是类型它有淀粉类、糖类跟纤维类其实我们一般听到碳水化合物，很多人在做体重管理，在做减肥的时候也会说我不吃淀粉类的东西或者说甚至有些比较就是更极端一点，他是说他不吃碳水化合物。那其实碳水化合物并不是只有在淀粉类才有那它在糖类里面也有，甚至纤维类里面也有。那我们来看一下
碳水化合物可以分为精致型的碳水化合物，它就是只有热量，好，它没有太多的营养成分，哦，所以统称它是缺乏营养的坏的碳水化合物。它主要呢就是2大类，就是精致的淀粉类。何谓精致的淀粉？精致，听到精致这2个字就知道，哦，它是透过一个制造过程，它去把它很多的营养成分把它那个去掉了，只剩下一些好吃的东西了，就像白饭啊，把胚芽也去掉了，所以它的营养成分比较低，就只剩淀粉类比较高，面食啊，像白馒头啊，甚至蛋糕啊，这些人家说尽量，专家都会说啊，尽量少吃白馒头、白米饭，以那个用五谷馒头啦、五谷饭啊这样来取代白馒头、白饭啊。那甚至含糖的饮料啊，像现在好多饮料店啊，全那个不管是手摇饮啊、果汁啊这些，很多含糖类都太高，会建议大家就是说，我们如果要喝果汁尽量不要喝，应该说尽量是吃水果，而不要去喝果汁。因为我们吃水果可以吃到整颗水果的纤维，水果的营养素。你把它打成果汁，有时候而且它已经被转换成糖类太高了，你马上喝，它很快就被身体吸收了，因为就是没有透过咀嚼，它是一个饮品，用喝的，它一喝下去马上就被身体吸收，它的糖吸收的特别快那这个是会让我们的血糖非常快的上升，然后又非常快陡升陡降，所以会让你很快就觉得饿了，然后会很想要吃很多，所以呢，这会变成一个比较不好的循环就对身体健康比较不好。那第二大类呢，就是非精致型的碳水化合物，它可以说算是比较好一点点的碳水化合物。在蔬菜、水果豆类啊、马铃薯啦、像地瓜啦、芋头这些，它都是属于非精致的碳水化合物，也就是说，它算是原型食物。就是我们今天要吃呢，我们吃原型食物的碳水化合物，我们不要去吃制造过的，像不要少吃薯条，虽然薯条好好吃可是偶尔吃但我们尽量以原型食物，吃马铃薯、吃芋头、吃地瓜。吃它原型食物，甚至蔬菜水果里面呢，豆类里面其实都含有非精致型的碳水化合物。好，接下来呢，再来介绍维生素，它算是营养的催化剂总共有33种。那后学呢，抓几种我们大家比较，就是说在身体里面我们也比较巨量的一些维生素，然后我们比较常听到的这些维生素我们来看一下，维生素呢是帮助我们细胞做新陈代谢身体发育成长它是人体健康必须要的物质它也算是人体的润滑油所以呢我们看一下脂溶性，它有分为脂溶性跟水溶性的维生素。所谓的脂溶性呢，它就是要透过脂肪去做一个它会溶解，然后它会被吸收被利用。那水溶性的就是它会溶于水，它不会溶于脂肪那来我们看一下维生素 A 我们大家都知道维生素 A 如果不够的时候我们很容易得到夜盲症，甚至是干眼症。尤其现在我们3C 产品用的多，我们的眼睛疲劳也会，就是疲劳度也会增加那我们可以尽量多补充一些像深绿色深黄色的蔬菜水果，包括像地瓜、红萝卜、菠菜菠菜它是非常好的，它不只有维生素 A 它的铁质也很非常的丰富然后空心菜、油菜这些像南瓜，这都是里面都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A。那我们要注意的就是我们在吃这些东西的时候，我们最好搭配一些的油脂去吃维生素 A 才能够被我们的身体所利用被吸收被利用。
那维生素 B 群呢，它是协助我们身体酵素代谢的营养素的一种辅酶，它本身是没有热量的哈。那在身体的那个维生素哦，还有 B 群里面呢、很多都没有办法从我们体内办法制造的，它必须要透过食物来摄取。好，那所以啊，我们说，为什么不要吃白米，要吃糙米呢？糙米里面它的胚芽哈，然后它 你看 B1 哦，都在糙米里面，包括那个维生素 E 啊，小麦那个都还有像以前啊，人家说好像有些人是不是常常嘴巴容易破洞、口角炎，就说当你睡眠不足或者比较疲劳的时候，容易口角炎。那以前的人说口角炎的时候就要去煮稀饭，吃那个上面的那一层，那个台语是不是叫做暗？就吃那一层。为什么？但是现在的白米，你这样子煮没有效哦，你一定要用糙米或者甚至是胚芽米，因为它里面的 B 群非常的丰富。你如果多补充那个的话，你的那个口角炎的恢复会比较快哈。那像 B2 呢，它存在牛奶奶制品跟深绿色的蔬菜都有哈。其实 B 群在深绿色蔬菜里面比较多，但是呢，因为B 群呢它是属于水溶性的维生素，所以它很容易就是透过我们流汗啊、尿尿啊，它就会排出体外了。所以啊，我们3餐尽量都要有补充到这些。只要我们的食物里面啊，多吃一些，像我们如果吃糙米啊、燕麦啦，或者是你看有吃到深绿色的蔬菜啊，甚至花生、燕麦这种东西，小麦胚芽、奶啊、蛋啊这些食物的话，或者甚至坚果都有，里面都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B 群哦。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维生素 C。维生素 C 呢，它是抗发炎，它是水溶性的抗氧化剂哈。像我们都知道，芭乐很好它又便宜又好吃它维生素 C 含量是所有水果里面目前应该是第1名的哈。那每100克的芭乐里面含有228毫克的维生素 C 含量是非常高哦。尤其啊，如果说我们感冒的时候，或者今天发现说，我今天好像有一点点的喉咙不舒服啊，或者有一点好像要感冒了，我们那时候可以尽量多补充一点维他命 C。如果说真的没有办法就说我们如果要从食物里面来摄取，我们尽量就吃芭乐奇异果，甚至是像木瓜啊、彩椒，甚至花椰菜里面都非常的丰富哦。那这一样蔬菜呢，右边这个图片这个是羽衣甘蓝后学特地把它那个抓出来这一样菜比较特别平常好像在市场比较少看到。那这一样菜几乎它是做生菜沙拉，做效果会比较好。那它的维生素 C， 因为它是水溶性的，所以它遇热它也是很容易就是被破坏掉，维生素 C 也很容易被破坏掉，所以会建议说是吃吃生菜比较好那维他命 C 要补充，我们也可以尽量从芭乐、奇异果这些水果里面去补充。那接下来呢，就是维生素 D， 它是属于脂溶性的维他命它是溶解在油脂当中。那它在很多人说我们要透过晒太阳就可以摄取到维生素 D， 但是现在的人呢，防晒就是比较怕晒太阳像后学就很怕晒太阳除了很不舒服以外，然后晒一下就是就觉得好像头昏眼花的，然后又觉得不太舒服，也没办法在太阳底下，因为没有习惯在大太阳底下工作。你如果说要透过晒太阳得到维生素 D， 据说啊，你的手臂全部都要露出来，你脸也就是完全不可以抹防晒哦。然后身体好像说至少要有1/3露出来，所以连你的小腿、大腿都要露出来。你要
至少要晒10分钟以上哦，而且不是像早上8点9点的这种太阳哦，要在中午正午时间10分去晒个10分钟。我在想说，那我还是乖乖吃香菇好了哦。你看香菇啊、洋菇啊、蘑菇，还有鸡蛋里面就含有非常丰富的那个维生素 D 哦。那后学宁愿选择吃这些食物，后学也不要去晒太阳晒10分钟哈。还有那个黑木耳呢，它里面也很有很丰富的维生素 D 哈。那像黑木耳啊，炒菜的时候啊，去加一些进去也是非常的好哦。来，接下来再来看一下维生素 E，它是我们那个体内呢，它算是脂溶性的维生素 E，它是脂溶性的抗氧化剂。好，它可以消除我们身体里面的自由基哦。好，那自由基是什么呢？自由基呢，就像在我们体内的细胞里面有一个加一个减一个正负离子两个加在一起是好的。那呢不小心呢，我们身体里面如果说吃了太多不好的油脂啊，或不好的一些食物，在我们身体里面产生发炎的时候，就是我们的自由基，就是它没有办法正跟负两个加在一起配成对，它就变成太多的游离分子，太多的正或者太多的负在你的体内游离这就是自由基。那维生素 E 呢，它是非常好的，可以消除这些自由基，然后它可以那个保护我们人体的细胞而且啊，像女性啊，很爱漂亮啊，所以它又是很好的那个一个延缓肌肤衰老的一个维生素所以呢，我们可以常补充这个，像刚才后学讲的坚果里面啊，酪梨啊，它有丰富的油脂跟维生素 E 所以我们可以多摄取这些食物像这边还有，你看啊，像蛋啦、牛奶啦、柑橘的皮，可是柑橘的皮好像比较少在吃，对不对？那还有啊，像菠菜啦、奇异果，像这些鱼甘蓝、莴苣番薯、山药，包括你看坚果里面的杏仁啊、榛果啊、胡桃啊，都是非常好的维生素 E 的来源像还有大豆啊，也是像我们只要多吃一些大豆制品啊，像豆腐啊、豆浆啊，这些也是蛮好的。像小麦胚芽油它也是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E。那还有接下来就是维生素 K 维生素 K 呢，它是可以降低中风，然后降低中风的几率，然后预防骨质疏松症。那它可以从我们的菠菜、莴苣、绿花椰菜像这边后学介绍到这边，大家有没有听到好多菠菜绿花椰菜、羽衣甘蓝干、橄榄油、芥花油、海苔，你看这几样蔬菜都是非常丰富的维生素还有甚至是油脂都是非常好的食物来源所以我们要看到这些菜，可能明天菜市场这些菜可能都会缺货，都会被我们各位前雄们大家都去补这些货了然后第5个，来我们看一下矿物质。矿物质呢，它是属我们身心的调控源它占了我们人体的5%，它有分为常量元素跟微量元素。常量就是我们需要比较多的比较大量一点的元素，它呢是构成我们人体各组织的重要的材料，像钙啊、磷啊、镁啊，是针对骨骼跟牙齿非常重要的成分那人体的新陈代谢呢，每天都一定要有矿物质去做参与如果矿物质摄取不足会有很多的疾病产生如果说你钙不足容易骨质疏松症，甚至消化不良，还有贫血像如果说缺乏那个铁，也就会容易贫血甚至会有恶性肿瘤的疾病。那钙呢，就像是盖房子要用的砖块一样，它要巩固这一间房子的那个就是说要坚固，就必须要有砖块盖房子的时候用砖块，那我们人体要构成这一个，就是说比较较用的形态就是需要有这些矿物质。
那我们来看一下矿物质有哪些哈。那钙呢？有钙、有锌、有镁、有钠、钾、氯、硫、铁。那这些后学简单把就是说各个营养